先别急着辞职。今天给你扒一扒那些没人告诉你的真实困难。第5个坑，90%的新手都躲不过。首先咱说说管理难题。你以为鸡是乖宝宝，山里头受点惊吓就满天飞，3米高的围栏都拦不住，更别说黄鼠狼、老鹰这些专业偷鸡贼，防得住一个防不住一群。巡山喂食更崩溃，下雨天山路变泥塘，饲料车进不去，你得人工扛，走2公里腿都打颤。接着是烧钱环节，前期建鸡舍围栏就得20-30万，水电通道山里比城里贵3倍，每只鸡养到出栏成本50块打底，要是碰上鸡瘟，直接血本无归。最坑的是生态反噬，鸡群跟挖掘机似的刨地，超过60只每亩地，半年就能把草皮啃成荒漠。最后要命的是销路，真土鸡卖50一斤，消费者嫌贵，市面上9块9的假土鸡还给你打价格战。更别说山区温差大，今天感冒明天拉稀，散养鸡得病根本来不及隔离，死亡率比养殖场高2倍。所以大山养鸡不是搭个棚子撒把米，从管理到销路全是技术活，没做好这5个预案千万别冲动。